接做好了啊，你要加速。终于干回老板了，轻松收。二号选手准备就绪，你悠着点儿，瞧好吧，老邓。天春没有受下，一下干倒老邓。给我一下，别咬了，咬我背干啥呀？还别睡觉，小背今日必碎。一天真没有精神头呢，大半夜你睡觉？哎，别打架，不睡滚出去。好，别咬吧，让你咬一咬一咬。赛脸，看看看，咬咬咬。好，哎，哥，收收收。他放的啥玩意儿？这是啊，这觉是没法睡了，俺可走了。去老瓜这不分口。然后爹地就感觉情况不太对，他这两天一直放屁也没上厕所。屁儿童吧？老邓闭嘴。早上起来，爹地准备带他去医院看一下。你也上医院拍片去，走。我不去，我没病。走。你看他知道上医院。爹，俺也要去，带上俺。上医院不是出不来。然后到了医院后，不拆说啥也不上楼了。你看腿都嘚瑟。爹，俺想回家了。不给你拍片，快点，大哥看病，快点。好，听话，听话，听话。好了，好了，好了，不怕，不怕啊。妈咪呀，快救我！终于拍完了，医生说他肚子里确实有东西没消化，有胀气，怀疑是他前两天吃玉米把棒吃了没消化，但问题不大，给开了点泻药回家吃。我就说我没病，老当主你等回家的。今天弟弟在院子里安装闺房，不拆跟大哥在院子里玩，不拆是一出来就往水里跳。这天胎是和泡澡了，舒服。然而大哥，老当快松开我，我是汉狗，不敢笑。老当是不是给你钱了？爷爷也要泡啊。哎呀，爷不懂狗情世故啊、哦，俺不跟你好了。转头又去刨山谷了。哎呀，昨天刚整的，服了。OK， 好。俺是赶紧小狗，继续。别整了，听不见，低头就是整。哎呀，俺爹过来了，撤。太爹的，这啥呀、啊？哎呦我的奶！给俺整的厕所，俺体验体验，就是上来有点费劲。你还挺结实啊，能不能以后别整了？有没有下雨的感觉？没有。大哥是洁癖小狗，每次玩完擦擦脚就干净了，但不拆就玩得可埋汰了。不要在意细节，不嘻嘻了。大哥此时，爷爷十点见，真舒服。然后下午的时候，楼上的小阿拉来找他俩玩来了。还有小妹妹，滚，还挺凶你，我拉倒了。然而大哥就不一样了，哥哥玩不惯，你扒拉人干什么？此地不宜久留。干啥去？在这玩会呗。俺也不查二，刚才你不挺凶吗？二，交个朋友。哎哎。嘿嘿，哎呀，这傻大哥太不礼貌了。哎呀，第一回来就送这么个大礼。当爹地出差回家后，爹你可回来了，可把俺想坏了、哦、还知道回来。哎，爹的睡觉了，都开睡觉，妈咪你可以退下了，俺陪着爹瞄准发射。爹火速起床陪呀。这牙怪沉的，啥也不懂，这是爱的重量。爹快来，咱在沙发楼了，又不懂狗情世故了。俺爹呢，咋还跑这来了？你要干啥？老邓醒了，你快洗，然后设计你。爹别搭理他，悲哀。爹你记住，咱俩天下第一好，开启跟爹模式。爹你休想逃出俺的狗眼。靠点边儿啊，那能对吗？爱爹躲俺是不？火速坐镇，粘上了。少废话，快坐下楼啊，爹咱们睡个午觉。到俺展示了。老邓，看把你吓的。
今天爹地心血来潮要给他俩包饺子。看看给你包饺子。别打扰我，看风景呢。完成一个。这啥呀、啊、哎呦我的妈呀，那是韭菜盒子吗？趁老灯不注意把面粉叼走。大哥快来，这袋里多，咱俩玩这个。哎妈呀，干啥呢？给你两个擀面杖，一千天我要都熟了。收拾不了一点，爹你看你又不懂狗情世故了。转头大哥又去聊闲去了。消停不了一点，老灯你给我撒开，面粉给你踹满地。局势不好，快跑，撤撤撤。爹俺错了。哎，打不着。爹这是干啥？然后这时候奶奶正好来家了。你这都咋的了？怎么都是面粉呢？包饺子，咱俩玩面粉。这是你包饺子啊？给你吃吧，你爹包的。我可不吃，狗都不吃。这盘子这得刷去，这咋刷呀？这都嘎巴上了，这都。还得是奶奶，俺爹是指望不上了。哎呀，这咋着急了？包都等一天了。你就在这守着，俺都饿迷糊了。爹地把他包那破饺子也给煮上了。来吃饺子，吃饺子，吃碗饭，吃我的。OK， 好吃奶奶的。快点，来了爹，俺吃你。快点吐了，还是吃俺爹的吧，要不爹该伤心了。来，来，来，钱儿，钱儿，给我吃了，不好意思了。来，无论然而大哥俺都会选择爹。好吃，快点滚，打车滚，尝尝。老邓尝尝，赶紧把你那破饺子拿走。今天一家去露营，俺要当乖宝宝。老邓我就来了，不要展示完毕。爹再不到，俺小梦斗坐上，终于到了。哎、先尝个小泉水，来开爽。赶紧遛狗了，我带老弟玩了玩。撒开别拽、啊，主打就是聊闲。吸狗太深，天哪！来吧你，必须揍你！哎呀，别动手！好好好，溜溜的行。爷爷真好。爷爷，我来遛你。今天我就要玩遛爷爷。爷爷，你不开心吗？就给自己绑这样，你懂的，这叫设计。这不像狗，欠手。哪儿都有你，赶紧认错。错了，下回还犯。给你个椅子，赶紧坐会儿。爹奶奶蒸的苞米真香。这玩意咋吃的？总感觉哪里不对。这傻大哥没治。昂科是颜值代表。咱说姐姐摸完就走吧。都给整不好意思，能不成你？老弟跟上。OK 上，奶奶上，爷爷也上。OK， 今天真累个，爹到家叫俺。小睡一会，到家设计老灯。爹，饱困了，啥时候陪俺睡觉啊？你这跟我说我干啥呀？你睡觉去。俺要爹的陪，不陪就吵着。爹不睡，俺不睡，熬夜陪爹干游戏。害爹的干啥去？爹上哪俺上哪，不能跟爹分开。害爹的上厕所啊，俺陪你。吓我，跳我干啥呀？快点上，上完回去陪俺睡觉。哎，你自己找地方睡呀，我干啥游戏？那能对吗？反正爹不搂俺睡，俺就在这可怜巴巴一直看着爹。那不玩了，不玩了，来，先搂睡觉吧。来了爹，看到了吧？游戏跟俺还是俺重要。哎，好，睡觉啊。OK， 好。爹的一抱就开心，从小到大俺都是在爹怀里才能安心入睡。